好，再继续看因式分解第一题 4x 次方加1，第二题 16x 次方减 9x 平方加1。好，这边的题目呢比较特殊，同学要注意看。第一题 4x 次方加1，只有2项，而且是加的不是减的，没有办法直接利用平方差公式来分解。那我们这边注意一下 4x 次方，事实上它是 2x 平方，括号起来再平方。那1的话，1就是1的平方。现在我们配一个完全平方式给它，我们配一个 2x 平方括号平方加上2乘以 2x 平方再乘以1，然后再加1的平方。你看这边就是 a 平方加 2ab 加 b 平方。这里被我们配出一个 2x 平方加1括号平方，但是原题目并没有这一项，没有中间这一项，所以要把它再扣掉，所以要减 4x 平方。也就是说，我们加进来一个 4x 平方，然后再把它扣掉，是不是跟原式一样？加进来这一个是为了配成完全平方式，那后面这边再扣掉就好。4x 平方就是 2x 括号平方，那这边刚好就是平方差。好，利用平方差公式，用 2x 平方加1去减 2x 乘以 2x 平方加1再加 2x。 好，所以我们这边呢可以利用降幂排列，可以先写 2x 平方减 2x 加1，然后这边呢再乘以 2x 平方加 2x 加1。那这两个呢都不能再分解了，所以到这边就是答案。那底下这一题就是用一样的方法， 16x 次方基本上它是 4x 平方括号起来再平方。好，所以我们这边配一个完全平方式给它。那注意到这边是减的，我们来配减的，减2乘以 4x 平方再乘以1再加1的平方。那你看一下，这边总共减了 8x 平方，题目要减 9x 平方，所以还少减一个，所以后面再减 x 平方。好，那这三项呢就配成 4x 平方减1括号再平方，那后面再减 x 平方，所以还是平方差公式。好，变成 4x 平方加 x 减1乘以 4x 平方减 x 减1。好，这两个也不能再分解，所以这边就是答案。